你来当拿走。如果说他今天不舒服、感冒了，对不对？那他的咳嗽，他一直在咳嗽。那我们当然，因为你感冒了，你就要从鼻腔到整个气管，到整个肺部，你要去调整。所以呢，当他如果有流鼻水或者鼻塞的现象，我们还记得鼻子是几号穴道？他也用到7号，也用到几号？5号，对。所以呢，你就可以帮他鼻子7号，然后你的7号再换到5号。这样。你的7号对不对？刚刚是不是鼻子7号？然后呢，你再换到5号，然后接下来当然要做气管这一边的时候，你可以这样放，对不对？然后呢，当你要做到肺部的时候，如果今天我是男生，我是男的，那我要怎样？对了，所以呢，你可以放在他的5号的穴道。一手呢，你可以放在他肺部的地方。那如果我是男生，我隔空；如果我是女生的话，然后 OK， 我们也可以放。看得到吗？哎，这边看得到吗？哎，对，就这样5号跟放这里。然后呢，接下来你5号的手呢，你再往下移。因为什么那样？我们常常有时候在看医生，医生听筒是不是会听这里？对，他肺部如果以长针穴的方式在调整，前后做调整效果是最好的。那当我们自己调整没办法自己做到后面，你只好这样子做调整。那如果说你今天可以帮助人的话，你就用这个方式。你也可以拿一把椅子来，然后呢，就把它放在他的整个背部，看得到吗？哎，对。然后呢，因为它很长，对不对？你再往下一次，时间大概都要停留一些。然后之后呢，调整完的时候呢，他对方可能会出现一些，我讲过了，因为他在所谓的细胞活络的一个过程里头，他的肺泡会开始活络起来。我们肺很多的肺泡会开始活络起来。那活络起来呢，它可能会来不及代谢，它会产生一种现象，就是更咳，就是会就会咳出来了。那咳的时候，我们要有一个动作，就是叫顺。那我们现在就来表演一下哈，来，我帮你调哦，然后你调到你的肺部里面的肺泡已经开始活络了，因为它会去清除一些比较脏的东西，然后你就会出现咳嗽，来，扫起来，哎，对，你就看到他在咳嗽了，你就顺。然后他停止了，你再继续的帮他调，然后他来再咳，又调了，又开始咳了，对，真的咳了哈。然后我们再去顺它。那经由一次又一次的清除它里面的肺泡里面的比较脏的东西出来之后，它慢慢就改善了，它的状况就会越来越好。听得懂吗？懂哈，好，谢谢你哦。